花荣大结局，颜月被天帝夺舍，天帝利用颜月的身体大开杀戒，好端端的情侣被他一个个拆散，最后全员毙。编剧真有你的。天后万万没想到，自己散尽修为就回来的天帝才是造成三界动荡的卑鄙小人。颜洛当面拆穿天帝的阴谋，被天帝一刀捅死，被赶来的未知看到，未知确定眼前之人并非颜月，决定逃离神界。天帝追杀到妖界，想要杀死凤凰血脉，被蓝苏阻止。天帝对蓝苏痛下杀手，临死前交代欧亚保护未知。未知决定召集魔界众人杀上神界，而另一边天后也在时光之镜里发现了天帝的真面目，决定与天帝一刀两断。未知与天帝决一死战，天后在时光之镜里唤醒天帝良知，未知取出花荣杀死天帝救回颜月，而自己将灰飞烟灭。未知与颜月经历三生三世不得善终，颜月不想看着未知死去而自己无能为力，决定取出身体里的花荣与未知一同消散。不愧是东宫编剧，四对情侣不是生死相隔，就是一起同归于尽，没有一对拥有好结果。但是看到结局最遗憾的还是木南，一生都追寻着姐姐，终于想要放下执念过自己的日子时，却一命呜呼了。他真的值得拥有一个美好的结局啊。